大家好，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，我是你们的 Yuki 姐姐。然后在我们今天的视频当中呢，是想继续和我们的观众小朋友带来一个非常炫酷的，适合于我们小朋友的一个手机掌上游戏，手机 APP， 它可以在各大的手机下载市场呢进行一个下载，然后是一个免费的，它的名字是叫做 Baby Panda， 熊猫宝宝，如果翻译过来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给大家进行各种各样的一个生活上面的一个小游戏，比如说喂食、吃饭、洗澡、上厕所等等等等等等。那么我们今天的主题呢，就是要跟它进行一个洗澡啦。我们这边呢，可以把它的这个水呢，先要给它刷牙，让它把我们的牙齿给它张开来。然后它的牙齿是有些黄，我们可以把它全都刷干净。然后呢，我们的小熊猫的牙齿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亮啦。我们现在呢，可以给它进行一个洗澡的准备。那么要给它剪指甲。然后呢，给它手上进行打肥皂，要给它洗手。那么我们就已经洗好手啦，现在是轮到了下一个部分。下一个部分呢，是要给它洗澡。那么是放好了热水澡。我们这边呢，可以用一些蓝色的浴球给它进行一个打肥皂，可以看到我们小熊猫身上还有非常多的脏脏的地方，可以给它多擦一点肥皂。现在是看起来特别特别的可爱，我们的小熊猫呢是根本就看不到它的原来的脸了。现在是全部都有非常多的热气，然后现在是要把它擦干。在我们镜头面前呢，会有非常多的一个气泡泡。那么我们的小熊猫宝宝呢，非常开心的时候还会给我们跳一支舞。现在我们的小熊猫呢是要睡觉了，我们还可以再给它做一遍，如果你喜欢给它洗澡的话，还是可以再给它再重新洗一遍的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呢，都是没有问题。那么我们是有两个主人公可以选，一边呢是我们熊猫宝宝，一边呢是我们狮子宝宝。那么现在我们是可以给我们的小狮子呢，去把它擦干净。那么就已经洗干净啦，我们的小狮子现在非常非常的开心。我觉得这个游戏的话呢，还是非常的不错的。
可以让我们小朋友呢从小就学习到这个洗澡啊，或者是生活清洁方面的一个顺序啊，也会养成习惯，也非常非常的不错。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呢？如果喜欢的话呢，不忘给我们一个大拇指向上的赞，或者是可以在视频下方订阅我们频道，频道每天的每周都会定期的更新，如果有订阅的话呢，就能够及时收看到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